这2天呢都是周末嘛，所以呢我都是没有调闹钟的。然后昨天晚上呢睡觉之前我忘记把那个闹钟给它开了起来，所以今天早上就睡过了头。还是大宝专门坐车来接送的那个司机打电话给我，我才醒了。本来呢也不是很远，别人骑的话就几十分钟就到了，然后我的话就骑了半个小时多，然后就来回又开了1个小时半。回来的时候呢，因为下了毛毛细雨嘛，我用袖套擦了一下那个前面的那玻璃，但是越开越模糊，路都看不清楚，所以后面还是用那个上面的那个黑色棒棒刮了雨的。我呢是因为第一次骑我家的3轮车出那么远的远门，所以呢就开得比较慢。因为我刚开始比较心慌，所以开到半路上我还专门停下来给自己松了口气呢。因为没电嘛，所以到家里呢就先把电充着，就准备做饭。把今天早上要炒的菜呢切好了之后，那个面粉呢也醒好了。因为这个天气冷嘛，我怕不会发，所以呢就拿了个那个布给它包裹着。饭菜啊都做好了，这个馒头呢也蒸熟了，我们呢就吃饭了。有1-2个菜呢是前几天的剩菜了，还有2个菜呢也是之前姐妹们买的没有吃完的番茄呀，还有那些葱啊这些配料。我感觉呢我们都吃不了多少。这个菜呢今天早上我自己觉得炒的还是比较有食欲的。吃完饭呢就准备把这些碗筷收拾一下，因为呢有一些剩菜已经超过2、3、4天了，所以呢我给它倒在这个桶里面。小宝吃了一些饭呢也没有吃完，所以倒在那个桶里面拿去喂牛。该洗的全部洗好了，后面才发现这个菜板呀我都忘记要拿水泡着，所以只能先用那个刀给它把边边上去掉，才能给它洗掉了。可能呢是因为阴天嘛，所以这个水啊还别说是特别的冰的，也是特别的杂。刚准备要去喂牛，这雨就下得突然大，想着小宝呢就在这里让他看那个小猪佩奇，然后他不能乖乖的坐着，所以就拿了个吃的给他。喂完牛了之后呢，这个牛圈门口这里有很多的这个牛粪啊，还有包谷干干草呀，我给它先扫一下，这样的话也比较好看一点，舒服一点。不然呢下雨过的地方如果有很多垃圾啊没有扫干净的话，就比较的不好看。所以呢再把我家门口的这个给它抱回去，再把门口的这些垃圾呢也给它扫一下。这样呢把垃圾都扫完了，它就只剩下那个地板嘛，雨呢它会打在那个地板上面，等雨停了地板干了就会很干净很白。我把门口的这些卫生给它弄好了，小宝呢也睡着了。我这些衣服裤子呢又说湿吧又不湿，说不湿吧又感觉又湿哒哒的，所以呢烧了个火先烤一下，然后再慢慢泡脚，顺便呢再把大宝的这个鞋子给它烤一下。